Hello， 家友们，大家好，我是温州胖哥V8。现在呢，我们来到了卡特的展台，我为大家讲解一下卡特现在最新款的301.7 CI 的V8介绍。卡特的301.7新款啊，现在呢是我们吴江产的。这款车呢，现在呢有一些就是说很大的升级的改进的地方，相比于老的301.7 DECR。也就是奥地利产的那一款，有哪些升级呢？首先，它的驾驶室呢是一个卡特专利的上翻的，可以一键上翻的这么一个卡特专利的上翻型的驾驶室，那便于呢检修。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相比于老款301.7D， 那么它在这个大臂的油缸和中臂的油缸上面都进行了这个油缸这个压力保护的一个装置。防止掉臂，这些呢，在一些重负荷的工况当中呢，能够起到一个比较安全的作用啊。然后呢，整个驾驶室，301.7 CR 呢，驾驶室呢进行了一个液晶屏的升级，然后呢，整个取消了原先的这个先导油管的设置，现在全部改用的是电控的这么一个控制单元。然后呢，它就有很多的功能，像什么一键定速巡航啊。一键正反手切换啊等等的一些功能呢，就很方便我们的操作。然后我们可以看到整个卡特的301.7做工呢很精致，漆面呢非常的漂亮。然后呢，在我们众多的这个合资品牌当中呢，那这款车呢整个做的这个精细度呢会让人感觉整个呢比较高档豪华。